遭不住了，遭不住了，兄弟们！我们这个车子现在亏油亏的，我们连裤衩子都要赔进去了。自从那个风扇档位拔掉了之后，这个发动机的温度一直都跑不起来。不管怎么跑，这个水温表就上去一丢丢，顶多也就是小半格。昨天从武汉那边装了一车货，送到江苏这边700多公里，亏了40几升油，然后卸完货放空140公里，又亏了11升。那照这样算的话，空车比重车亏的还厉害。照这样的话，压根都没法跑了，总共才几百公里的路程就亏了几百块钱的油钱进去了，辛辛苦苦赚点工资全部赔到里面去了。昨天我们到这个停车场之前，我们就联系了修车师傅，继续修呗。还好这是公司的车，不用我们自己出钱，不然的话遭不住啦。看一下这个地上的雪，也不知道是几天前下的，到现在都没化完。看这车上的大冰柱子，那你不用模式，你看，刚洗的衣服冻成这样了。这是不是能干的？我的天哪！等到太阳出来了，干得快的。神经啊！用你的秋裤，不要玩我的秋裤。哎呀，车上暖和，这个外面还是比较冷的，又刮风。发的那个配件要下午3点钟才能到，现在先把中饭煮了吃了。今天中午炒个香干炒肉，然后夹几片酸萝卜放在里面，这个是前2天泡的酸萝卜。风太大了，你去把那个帐篷拿出来，我骑到帐篷里面走。啊，好的。把它拉链向着这边，风从那边刮过来的。这炒个菜也是太不容易了，外面风太大了，一顿多炒一点，今天晚上还可以吃一餐。准备吃饭，准备吃饭。这个饭就是开着发电机在电饭锅里面煮的。重新换个硅油扇，这是新的拿过来了。换了4、5个节温器了啊。在这里简单哦，我搞好之后，你看看到时候有导板吗？你就导一板回来看看正不正常，我们再说，好吧？导板20公里是不出来的，它不开锅的。不开锅，你水温最起码是正常的。干啥都不容易啊！零下4、5度的天气，直接就躺在那个地上，在那个下面拆那个风扇跟那个硅油扇。哎，这硅油扇不一样哦，哈，那个大一点哦。看得出来是不一样吗？哎，这个原车的就这样子的，是吧？这个是我们车上摘下来的风扇叶子，是10皮叶子的最大的风扇叶子了。本来这个是没必要换的，这个还是好的。但是师傅带过来的那个硅油扇跟这个的螺丝眼不配套，就连这个一起换掉了。那个修车师傅用电脑检测了一下，他说我们这个发动机缺缸，然后把这个缸盖打开了，拆了一个油嘴拿去校去了。他说这个应该是车子亏油的主要原因。哎呦，这个太阳一阴下去，这鬼天气真的是太冷了。你在这里才零下几度啊？你到鄂尔多斯看那个天气预报上面零下30几度，所以我不去啊。好，这个风扇叶子跟那个硅油扇是换好了，还有这个油嘴还没搞好。现在我们要先去找车了，去验车。等一下这个修好了就可以装货了。太冷了，太冷了，又刮着风，嘴巴都冻瓢了，鼻子也冻红了。看完了，今天晚上这个货是没法装了。